我今天是礼拜六，我们朋友带我们来Mainz 这个 city， 然后在缅因河旁边要散步。啊，这边是河边的植物，很漂亮。这你看这个花呀，叫喇叭花。OK。啊，这边是公寓啊，面对缅因兹 ，view 一定很棒啊。很奇怪的哈，很整齐哦，一层一层的，还有老规矩哦，还有老规矩。哎，车子哦。Oh, we have to pay the ticket, huh? Yeah, but it's not working properly. The machine. So we have. 那边是那个停车费的机器。Oh, so this is all apartment, right? Yeah. Okay. Yeah. And they have a good view. Yeah. And if they have high water. Slam， 他干嘛？真的吗？他要帮我们照相，可是他是 English， 啊，这样子 Chinese 比较快。So many local， these are all local names here from the city。这是照不清楚啊，用我的照。好、哦、你看这是花摊，好漂亮的花哦。
喂喂，无呢？那么吃？哟，你有试吃哟？有有，那个给你试吃。哦，我没有要买，我就算了。算了。对。早上有苹果，为什么？哦，好笑。你需要知道吗？哎，绕一圈，这一些各种通心粉。哦，那这个是一个 group， 一个旅行团。哦，他卖各种通心粉呢、啊，你看。你看。哦，打扮成这样的各种通心粉。啊，前面人家这个个，哦，这个是谁啊？这个是 Saint Bonifatius。这边也有卖花的，哇，好漂亮哦！卖白色的芦笋，哇，贵松松，500克6块钱。哦，这是白芦笋。好漂亮哦！哎呀，小郁金香啊！你看有那么多旅行团呢，你看看阿龙，哈、哦，那旅行团。我要走这边来哦。那白芦笋好想吃哦啊！哎，他们在这边。哎，那 what did you buy？哎，那个是起司丝呢，哈、哦。不是不是，哪里是？这是酸白菜最有名的，我已经买了。哦，买了，可以吃、啊。好好好，可以现在吃，也可以煮汤吃、哦。然后买一罐、这个。当接着我买一罐，这个是磨面包的。哦。很棒。哎，我好想买起司哦，那个不同的起司，然后可以做那个什么，就是我刚才说买一个饼皮嘛，然后起司、哎、两三种不同的起司。哎，你看他这边卖这个，各种糖果哎。啊、这么大蒜长这样子，这什么菜啊？哦。卖香料的啦，啊，这个是薰衣草的那个。这个是薰衣草啦，这个可以安眠的。水果摊，哎，西瓜、木瓜。葡萄，哇，好大，2.95克。Apricot。啊，那是他们的枇杷啦。你看他们的枇杷这么大，你看看，来买来吃。那个茄瓜也是意大利丝瓜，长这样，有各种形状的。哎，这个就是像这个是茄瓜嘛。Zucchini 啊。这也是鲁比尼啊，你看鲁比尼也可以长这样的。你走了哈。弄来这边还有来，我们去绕一圈。
带那个袋子，可以拿袋子来装。我有带那个袋子。别别别上。没有我。都一样的，都是。哦。我知道一天还有分钟。嗯。我爱的。咋分不出来？那还不是自己。我就回去吧。那个是嫩的上山。
炸的，我给你照个相来。不要叫他。The guy on the left, or the second from the left, this is the Mainz. Mainz, whatever, Duke, because of the. Wait for you and your husband. Okay. 管理真的，我们说真正的 picnic 一样。对呀。好，我们在这个缅因河这边哦。这个每一间一间的小摊位呢，是下午两点才开张的啤酒摊呐。好，那我们现在在这边弄野餐，他们已经等不及先吃了。Monica。